记得这只迪迦中最调皮的怪兽吗？丽娜的神秘前男友现身。故事的开头，丽娜便和真由美去海洋研究所界定一个被挖出来的网络热门生物的遗骸，结果显示是由于核爆实验所导致的变异生命体，并且还延伸出了像放射性元素的超常危害以及鱼的洄游规律、被干涉等一系列问题。重点是这边研究出一个超声波诱导系统，在一定程度上控制鱼类的活动，有点类似于戈马兽的鱼群大暴走既能起到给鱼群示警的保护作用，还能提高捕鱼效率。总感觉后面那个才是重点。另一边，真由美已经开始和海豚玩起来了，并且提到了丽娜的男朋友也在这里工作。结果搞了半天，原来男朋友就是这个叫小木的海豚。不过这家伙好像感知到了某种危险，所以最近状态一直不好。结果画面就衔接到了怪兽第一视角，雷洛斯闪亮登场。客观来讲，这个怪兽皮套的质感没得说，尤其是皮肤块体之间阴影的衔接。但主观来讲，我一直觉得头上这一堆像蚯蚓的东西实在是有点过于真实了，不知道有没有密孔的观众。随后胜利队出发，经典古城二人组与小燕子1号的绝世羁绊。哇，他还捂脸，真可爱捏。几发攻击下去，雷洛斯直接潜水，白白的凝泪。大古直呼逃掉了一时不知道他说的是怪兽还是飞燕1号逃过一劫。回来的大古看到丽娜直接 A 了上去，但话题却是围绕她的神秘男朋友，给丽娜整得有点无语。知乎人与人之间的理解能力好像也不比人与海豚好多少，估计也就大古这张脸的直男才能这么放肆。之后大伙基本确定雷洛斯就是深海生物受到核爆炸辐射的产物，而总监接下来的一段话可以说是一针见血。迄今为止，人类进行实验种下了恶果，现在终于要人类自己来承受。可悲的是，即便如此，为了人类本身，也不能对携带放射性物质的雷洛斯置之不理。正如总监所说，但是事到如今，只能想个办法把这个怪兽雷洛斯消灭。于是胜利队再次出动，绝景再次精准定位，原来小可爱在这里洗澡澡。在进行了一通光子嫩肤之后呢，基地那边的队长根据野瑞做出的怪兽行进路线，机智的判断出是海洋研究所的超声波诱导系统吸引了怪兽。于是小燕子便和雷洛斯争分夺秒的赶往研究所。丽娜到地之后，主管虽然说关掉了99%，但是因为海湾那疙瘩挺闹心，我保留了一个以便于你知道看的是奥特曼。与此同时，怪兽也已经快要登陆。好消息是，丽娜不愧是王牌，顺利的关掉了发信系统。而另一边，王牌组合的传奇表情包出现了，成功了！暂停欣赏世界名画。不过依然不出意外的出意外了，雷洛斯还要悄悄的上岸惊艳所有人，甚至还来了个可可爱爱的平地摔。大古见状，悄咪咪的找了个地儿变身迪迦。接下来全都是名场面，复合型上来就被狠狠压制，然后雷洛斯就1下2下给了迪迦好几个大逼兜，甚至还智斗了起来，背鳍发亮。本来迪迦以为是光线技能，直接开启奥特屏障，结果这货中途突然变招，一个高压水枪直接给迪迦来了个奥特洗脸，甚至雷洛斯还疯狂的嘲讽还讥笑了起来，不知道为啥感觉很可爱。然后一记泰山压顶给迪迦整的有点红温，于是开启了莽夫模式，迪迦也不甘示弱，小样拿水泼我怕你不成？致敬一波初代奥特曼。接下来是奥特叉腰名场面，结果对面不按套路出牌，小样上当喽！这下是能量光束给迪迦啪啪打脸，然后我们的迪迦就恼羞成怒了，上去就是干。但这怪兽灵活度和嘲讽技能全部拉满了，各种蹦蹦跳跳，甚至还略，疯狂的调戏迪迦。我快被这家伙笑死了，迪迦黑历史有一半都是被他打出来的。但其实仔细想想，雷洛斯真的很强，跑出这些有趣的互动，他甚至可以给强力型迪迦玩弄于股掌之中。这个真的是前中期少有的怪兽，实力如此强劲。在狠狠的玩弄迪迦之后呢，他甚至还跳舞。迪迦终于忍不住了，一个迪拉修姆光流，怪兽见状直接企图蒙混过关。打灭哟，知错了亲。迪迦也是发扬真善美的精神，真就收手了。结果还没走2步，就被腐蚀性气泡打得有点招架不住。然后怪兽又恢复了他的调皮本性，依旧戏耍迪迦。最终迪迦想起了自己的法师本质，使出了全新技能奇迹气球光线，直接给雷洛斯变成了小肥宅。然后摆好姿势，直接一个走你，给小怪兽一拳肘飞。紧接着配合着迪拉修姆光流将怪兽净化，缩小为了原本的海洋生物，并且送回了大海。这里化为一滴水状物，重新汇入大海的构想真的是很赞。最后大古的这2句话更是跨时空的老预言家了。海洋是我们大家的，无论怎么样，我们都不能使大海受到污染。只能说时过境迁，现在看这句话简直是对霓虹的阴阳怪气。然后就是绝不能错过的场面哦。大古对指挥说，丽娜今天穿了件性感的泳衣。于是整训小燕子1号给了丽娜1个小时的划水时间。耶，太好了！看，哇，
呼呼，大古眼睛都直了，不愧是大古又补气啊！讲道理，那一年我变成了海豚。回顾第12集，从深海来的紧急呼救，虽然在特摄的打斗风格上偏向于戏剧化，但其实更多的是为了不让海洋污染的主题过度发散，然后将这一问题以沉重的姿态传递给观众。负面的东西大多点到即止，这是迪迦一贯以来的作风。事实上，雷伊洛斯更像是个顽皮的小孩子，他在核爆辐射中遭受到了怎样的痛苦，我们不得而知，被迫与同伴分开，甚至可能是最后的幸存者。他成为了那个深海中唯一的异类，好不容易遇到个和他同体积的迪迦，便开始了熊孩子的捣蛋之路。而大古的思想显然也是非常纯粹的，只要是地球的生物，但凡有较为和平解决的手段，他一定不会赶尽杀绝。上期对良界变身的埃博龙也是如此，看似有些软弱，实则却是一种另类的倔强。毕竟对于正常的生命，大古的尊重之心从未改变过，即便代价是伤害到自己，这一点会在后面的剧情中体现得更加淋漓尽致。最后以大古的话作为总结吧，海洋是我们大家的，无论怎么样，我们都不能使大海受到污染。最后求个点赞关注，博主带你回味各种童年细糠，我们迪迦下集再见喽。